关于游戏这事儿，女孩经常爱问一个问题，就是我跟游戏谁重要？对，你也问过是吧？对，我这么跟你解释吧，你说一个游戏啊，有几十个策划主笔，上百个开发，世界顶级的原画的画师。游戏的女朋友怎么样啊？不好吧？为啥呀？因为没有考虑过要换女朋友这件事情。其实如果你的女朋友是一个会打游戏的女朋友，你也不喜欢，你也受不了，因为现在女朋友对你来讲就是一个挂名儿。爱上一个人可能一秒钟的时间就够了，但是如何去爱，实践这个爱确实需要思考的。他说你们纪念日那件事儿，他很在意。有的时候我们说，为什么我们老强调说生活要需要仪式感，因为日子平平淡淡，一天一天在过，我们给自己设定那么多的纪念日，那么多的节日，这个日子要过，那个日子要过，不是说女孩子有多么的矫情，是因为我们想要让这一天变得有意义，让我和你之间有更多有意义的事情。因为我们的生活当中有很多的事情其实就是可有可无的，你说音乐、电影、看漫画，对吧？你可以看可以不看嘛，但是为什么很多人就是很享受其中呢？包括你的游戏，因为让我们的生活显得不那么无聊，对不对？谈恋爱也是不能空给他一个名儿一样，就挂在那儿就好了。但是我理解的一点是什么呢？在他这个阶段呀，就看你等不等得起了。他现在刚上大二，刚开始释放自由，没有那个高中的课业负担，没有爸妈在耳边的叮咛，他刚开始适应这个自由度，然后你每天都在耳边给他提着你未来要怎么怎么样。等到他真的到了大四的时候，他开始面临什么阶段了？实习期的烦躁和这种的对未来的恐慌和惴惴不安，那个时候又会进入到一个阶段，就是觉得你更烦了，我这么多事都忙不过来，你每天还要我陪你。所以这个问题其实两面来看，就在于你愿不愿意去等这样一个男孩成长为男人，因为这个阶段是必须的。是，
所以这个问题其实是你自己去想明白想清楚就好了，好吧，珍惜青春的时光，谢谢。